我是风热咳嗽，我是风寒咳嗽，我们用药呢完全相反。一旦你把我们弄混了，不仅会加重咳嗽，还会让你白花冤枉钱。我最擅长让你喉咙红肿，吞口水像被刀片割，张嘴看咽喉壁发红，舌苔发黄。我最擅长让你的嗓子发痒，鼻塞，还流鼻涕打喷嚏，而且呢喉咙发痒，咳起来呢又重又急，张嘴看舌苔发白。我会让你咳出来又黄又稠的浓痰，而且痰总是粘在喉咙里，很难吐出来。我会让你咳出来清晰带泡沫的白痰。我最怕清热止咳，对付我可以用桑叶、菊花煮水喝，能疏散风热、止咳润肺。我最怕驱风散寒，对付我可以用生姜5克、陈皮5克、紫苏5克煮水喝，能够解表散寒、化痰止咳。